现在我们扛楼梯去把那个防水的东西给它拆掉，因为这里砌砖的话要挨着墙砌。这我们之前放在这里的篷布，只拆这边吧，这边暂时就让它挡一下雨。行，都可以。这个拆下来的话，砌砖好砌一点。因为最近都没下雨了，所以把这个拆掉也不影响。就算下雨，里面也打不实，飘不进去。拆掉了之后，里面就一览无余了。但是没关系，我们马上就要砌墙了，砌墙给它挡住了，就是一样的。因为之前我们是绑上去的，所以拆的时候就很方便。先给它拆成这个样子，到时候呢，我们也要把这些木头给它全部锯掉，或者是撤走。这里也要砌墙起来，给它围住，用砖砌。大家看我们家的这两只鸡，在这里歪着屁股晒太阳，太搞笑了。我们现在准备把这些已经倒了这个墙的砖呢，全部垒在这个水缸里面。待我们的卫生间给它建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把这边的2堵墙一起给它拆掉。这些好的砖我们可以用来补后屋檐的那面墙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可以把那些要倒的拆掉，稳固的就不拆，把那个缝隙给它补起来。不然的话，夏天不好，有蚊子、蛇虫、蚂蚁那些啊，人从那里经过也不好。我们就挑那种好的砖，歪歪扭扭的就不要。然后把那里的窗户给它重新规划一下。对，这一堵墙拆下来的砖应该够了，因为那边也没有好大的面积，差不多就是这么大的面积吧。而且我们还要给它开一个大窗户的话，
像这种半砖以后我们就用来填方。半砖我们有很多的，这种几乎都没什么用了，还愁找不到地方扔呢。目前都找不到地方堆了，所以我们就暂时给它堆在这里。堆在这里呢，不影响我们走路，也不影响到时候师傅他们施工。到时候我们拆墙的时候，就一个一个的拆。全部弄下来的话就打坏了，砸坏了。明明好的都砸成2半了。垒了这么高，还剩最后几块。看，我们把那些废砖给它收拾起来，有这么多，可能有100来块啊。这里差不多。然后我看到评论区大家很关心我们的这个卫生间，我们也在等师傅来，等他建起来了之后呢，想一想还是挺那个的。我们买这个房子可能有半年多了，半年多一点，大半年了。然后在这里的话，有人就是说，你们在这里不洗澡吗？不上厕所吗？其实我们上厕所的地方就是这个旱厕，洗澡的话一般都是回镇上去洗，然后就是这样的，也没有说没有地方上厕所之类的。等我们这个卫生间修起来了之后，淋浴就很方便了，就不用跑到镇上去洗澡了。然后还有人关心我们的窗户有没有买呀，其他的材料有没有准备好啊。其实我们这边建房子的话，后期窗户它是定制的，它是根据你那个窗户的大小来定制窗户的，它不是说你提前买好了窗户，也可以提前买好窗户，但是这样呢很麻烦，因为你买那个窗户嘛，那里不可能有现成的，一般窗户这种都是定做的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家里面那些窗户也是，你前期把那些板给它盖好了之后，后期你就叫师傅来量尺寸，做窗户、安装窗户就可以了。还有这外面，大家说我们的水泥有没有准备好啊？其实材料都已经准备好了，大家看，这个细沙已经全部拉完了，然后就有人疑惑为什么是打湿的，因为是刚打的，沙场里面刚打的，师傅就给我们拉来了，所以它就是湿的，这个没关系，不影响。和水泥的水我们也准备好了，还有水泥，之前我们不是只剩了3包水泥吗？然后这里有这么多包，一共有5、6包了，是因为上次李俊他们拉水泥不是拉了3吨吗？然后我们就在他们那里买了5袋，在这里放着。小游他爸爸就来看了，说这些水泥完全够了，因为砌砖嘛，它是用不了很多砂浆和水泥的。这些材料都准备好了，就差师傅来了。等明天师傅来一开工，我们就陆陆续续的把这些材料都要给它用完了。砖也堆好了，模也拆了，只差师傅来了。对，现在就是万事俱备，只欠师傅。对。这些地基也干得差不多了，地基现在很稳固。